眼前这一盆多肉是紫乐，又叫紫色喜悦。因为是从中国的视频认识它，所以我习惯称呼它紫乐。去年10月份同切，重新发根后入盆，经过1个多月，本来萎靡不振的多肉变得闪闪发光。经过1个半月，这4朵紫乐长大了，感觉住在这个盆子好挤，而且我现在觉得让多肉住在瓷盆里，好像是在虐待它哦。虽然紫乐很好养，过去这3年也一直养在瓷盆中，但是我一直养不出绝美状态。既然现在找到充满益菌的好土，趁着生长期就让它们再搬家一次吧。这是我为紫乐准备的新家出桃盆，等一下准备套盆咯。哇，其实它们现在已经非常的扎实，我觉得我要取下来也不好取，铺高一点好了。好了，哇，来直接看根系。这个白白的是我的底石，就可以重复利用。然后我们来看看10月多上盆的，它现在已经长满盆了耶！哇，这个才是正确的嘛！你看啊，之前我换盆的时候，像那个峨眉山有没有养了1年才一小撮？这个是几乎整个盆栽都长满盆了耶！原本只是预计为紫乐套盆换新家，但脱盆后发现，我不确定之前上盆使用哪一种成分的土，因为多肉要进行套盆，必须使用相同成分的介质补土，否则度下容易发生问题。因此，我选择再次同切，重新发根。生长期半个月左右就发根了。这次我要连同去年叶夫成株的紫乐也一起入盆。先来拌炒土，底石铺好后，我们就来上盆了。多肉同切保险做法是只剩0.5公分的茎，影片中看到有的茎留到4-5公分长，是因为我想要主盆的时候有高低层次感。往年我家紫乐上盆的经验告诉我，长长的茎入盆，在我这里的环境没有烂根的问题产生。总结，紫乐在台湾平地算是好养好度下的多肉品种，而且叶孵成功率也非常高，大家的多肉花园应该至少都有1盆。希望今年这个新配土能让紫乐养出美丽的新状态。这是我的第1朵紫乐，后来种进瓷盆。紫乐是长茎型多肉，叶孵成功率高，照顾起来没什么难度。刚入坑时，我用的是颗粒土，但每逢夏天，多肉几乎阵亡，存活率不到1成。第4年接触芒果和黑茶，将仅存的多肉全数换成多肉萌萌会的专用土，紫乐也在其中。紫乐在颗粒土、瓷盆、盆边浇水的条件下撑过3个夏天，显示它其实很适应台湾的气候，只是最终还是败在我自己手上。陪伴我快4年的紫乐，在2002年8月时，整个中心黄化掉叶。事后回想，我认为是盆器出了问题，因为那一年同样种在这类花盆的多肉全军覆没。后来才知道，葫芦形花盆容易闷湿，水分蒸发差，对多肉并不友善。从此，我放下对美盆的执念，转向丑但实用的素烧红陶盆。